这是波音737 MAX 737系列的第4代机型，它原本被寄予厚望，承担着向空客 A320neo 抢夺市场份额的重任，但结果却事与愿违。在过去几年，737 MAX 在销量上始终落于下风，截至2023年，累计卖了561架，而对手空客 A320neo 是1835架。737 MAX 甚至还在2019和2024年2次遭遇停飞，我国更是将其禁飞了1404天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作为波音旗下的最新锐机型，737 MAX 理论上应该更加优秀，但显然市场给它投了反对票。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本期视频，托哥就带你一探究竟。先说结论，737 MAX 在产品力上并没有波音宣传的那样好。这款机型在2017年推出时，波音打出的卖点是高燃油效率、低噪音以及低维护成本。鉴于上一代波音 737NG 的优秀表现， MAX 一开始吸引了不少航司的关注。西南航空订购了40架，美国航空订购了100架，我国春秋航空订购了30架，一众航司很快给了波音超过400架订单。但不久后，这个明日之星就连续发生了2起惨烈空难，让航司们瞬间傻眼。先是发生于2018年10月29日的印尼狮航坠机事件，这起空难导致189人遇难。仅仅4个月后，埃塞俄比亚航空302号班机又在起飞后6分钟坠毁，机上人员全部罹难。这2起空难的涉事机型都是737 MAX， 且平均机龄只有3个月，这不禁让人产生疑问，是不是新飞机有什么问题啊？而事实也确实如此。之后的调查结果显示，波音在737 MAX 上安装的名为机动特性增强系统，是这2起空难的罪魁祸首。这个系统的设计初衷是自动调整水平尾翼的角度，以防止飞机失速。然而，它的运行依赖于单一传感器的数据，如果该传感器发生故障，系统就会错误的激活，导致飞机机头不停向下调整，直至失控。正是这个问题，造成了狮航和埃航合计346人死亡的悲剧。那为什么波音要给737 MAX 安这么个不靠谱的系统呢？是吃饱了撑的没事干吗？当然不是，原因是为了应对来自空客公司的竞争。2010年，空客宣布将更新旗下最受欢迎的机型 A320， 新飞机被命名为 A320neo， 它配备更先进的发动机，动力增强，油耗却降低。这对航司而言是个福音，但对于波音公司却是个严峻的挑战。如果不采取有力应对，他们将丧失大量市场份额。为了快速推出能够与 A320neo 匹敌的机型，波音选择了为现有737升级发动机的方案。但面前的一个棘手问题是，737的离地间隙太小，根本没有空间放置更大的发动机。于是，波音采用了一种他们自认为聪明的方法，将发动机略微向前移动，让更多部分突出于机翼，这样空间的问题就解决了。可这么做也有弊端，引擎位置的改变使得飞机的气动特性发生了变化，